搬家也太累了，我的天啊！不是我说，你这么小的房子，哪儿来这么多东西啊？你嫌我东西多是不是？现在我再搬回去。哎，别！你现在已经掉入我的陷阱了，逃不掉了。我也没有想逃啊。嗯。但是我现在有点饿，我们要不要去吃个饭？出去吃吧。吃之前先加个餐。